这段城市啊，这段城市你想说怎么来的？其实哈，这个城市嘛，基本上也是从那个陆日聚集把它简化而来的啦。那主要那个陆日聚集是从哪边？从那个资料里面有个从 web，这个从 web 的话，实际上它这边有显示出来，就是从网页资料下载。那当然呢，我们可以利用从 web 把它抓下，而我是录下来的程式，把它精简，啊，精简之后其实就那么几行而已，就可以把资料抓下来哈。啊，最后如果说我今天希望留下什么中奖号码跟特别号就好，其他其实不重要了啊。所以我们可以怎么？哎，下载完之后按下这个排序，我是觉得排序再删除比较快，A 到 Z 哦，我们用 A 到 Z 好了，先把那个特别号排在前面，然后注解 Ctrl 向下。然后把底下的资料全部删光光，哦，这个可能要把它移到最下面，哦，然后按 Shift 键，再按右键删除，哎，删光光，然后再来的话，最后呢就是直接什么，把备注了这个不用了哈，然后给它一到六号，一，好，然后先输入一，然后 Ctrl 键按住，把这边改成一到六，然后把它栏宽拉一下好了，拉伸，这样就 OK 了。然后最后的话，把这个剖开到这里，哎，那怎么样剖开哈？特别注意哦，这边有一个所谓的资料里面有一个叫资料剖析的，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用过这个功能，这个功能非常的好用。也就是说呢哈，如果你想要把某个资料里面它有固定的啊，或者是宽度都可以，那这边应该是固定的符号逗点，所以我把这个资料一览。把它剖开之后变成六，所以一变六哦。OK，那怎么样把它剖开呢？首先特别注意啊，那个资料剖析使用的方式啊，请特别注意呢。第一个哈，你一定要选择你要剖的范围就好了。就像这个上面这个不要选到啊，记得哦，把游标放在 B2，Ctrl Shift 向下。然后剖的话就是资料剖析，哎，他会问你说，哎，那你要剖的地方是按照什么来剖啊？哦，因为我没有符号，所以分隔符号。下一步，那我的符号是逗点，所以把逗点打勾，按下一步。最后的话，他会问你说，哎，那你要把那个这个资料放哪里呀？哎，特别注意哦，你只要告诉他开头的那个储存格就可以。所以记得啊，目标储存格，请你把它改成什么？改成你要放资料的起点，就这个。所以呢，记得哦，不能用 B2 哦，不然的话会把它盖 B2 跟 C2 会被盖掉，所以记得把这个目标储存格改成 D2 就可以了。好，这样子的话呢，我们就大功告成，要完成。好，那再来的话，你就把 B 栏删除，并且哈、哦，把那个特别号这边呢、啊，一直到哪里呢？哎，特别号 Ctrl Shift 向右向下。那这边其实你可以定一个名称，这个叫大乐透。哎，我们号码就有了。啊，底下的话呢，当然你就可以做统计分析了。哎，比如说呢，我已经知道大乐透的范围了哦。那所以呢，我可以用什么？用 COUNTIF 算一下里面的几率。所以哦，如果我今天希望哦，做一个统计分析。那这个时候当然几率就不用101年，也不用合计了，你直接什么拿这个复制一个，把这边呢 C 跟 D 删除，然后呢这边年这边也把它删掉。那号码部分的话，因为它是到49号，所以这边的话向下填满，哎有没有？那我们可以算一下哦，啊算的这个地方的话，当然就是把这边开奖。哎，这个就是可以把它改一下，这个叫大乐透，所以这个康里福的话就是大乐透。然后号码部分的话呢，我们就是直接改成前面这个号码好了，好，然后康里福这个地方开奖101的话，也一样把它改成什么大乐透。哦，没有，中奖几率就这个几率就算出来，那排名的话呢，哈。我们就按照什么呢？按照这个的，这个是用合计的，其实你把它 delete 掉，就它的几率，然后全部的部分的话就是这个整个，诶，它这边有把它选起来，所以这个可能要把它移掉哦。OK，没办法，把它向下
这个范围可能要把它改一下，然后让它向下。这个一直到下面这里打个勾，然后这边记得要把它加浅的符号，或者你可以定义名称也没关系哦。然后 B2 到 B50，OK 哈。那底下这边好像也有还没有那个向下填满，把它填满一下。那排名的话就这样算出来了，好，所以向下填满。OK，马上可以算出来了。所以呢，那个历年来号码出现的几率最高的就这个41号，OK 哈、哦，万分之最高的话，万分之229，OK 啊，当然呢，前七名也可以把它算出来了，OK，所以请各位试试看哦，利用那个大乐透这个部分哦，下载哈、哦，那刚刚几个比较重要的部分哦，在第一个哈、哦。我们是第一个的话呢，我们其实是什么？把它排序啊，排完序之后的话呢，再把多余的不需要资料删除，啊，再利用资料剖析哈。OK，那请各位试试看哦，来，画面还给各位一下。